还给你看你怎么吃吧。哎呀，你还回手掏？喊你，你吃吧。哦，哎，石家多，这根肠你吃吧，是你的了。我以为都要吃。走吧，还得起来了，咱们出去玩吧。给你买好吃的行了吧？快点起。店里找小母狗可以了吧？还不起是吧？你等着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爱你。哎呀，老妹儿啊，你一天到晚除了吃吃吃，你还会干啥？他给他吃，你怎么不说他呀？他给他吃胖了，有人要啊，不像你，越胖越没人要。谁要啊？狗肉馆要呀。滚！狗肉馆要呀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皮蛋儿，皮蛋儿，我要出去了，把我鞋子拿过来。咋的，现在变懒了？没有好处不行是吧？咋了，害怕了？这怕了？这怕了？那一只，还有一只，给我拿过来，快点去！给我放那，给我放那，放下吧，放下吧。在这能压到妹子吗？跟我上车，我带你撩妹，上车，上车，上车撩妹。我想要带你去浪漫的土耳其，然后一起去东京和巴黎。其实我特别喜欢迈阿密。I know, I guess this is how it goes when you break up in a small